党都一百年了，你又生在新中国，长在红旗下，我觉得我没有理由不拍这个戏。所有的工作人员、演员，通过《金山厉害》，也是一次心灵上的洗涤和晾晒。最初接这部戏的一个直接原因，我们党都一百年了，你又生在新中国，长在红旗下，我觉得你一个拍电影的、拍电视剧的，能赶上一百年，你还能拍，你正在拍的时候，我觉得我没有理由不拍这个戏。翻的是家，实际上牵的是人，所以说书记周书记，大家都觉得啊，这真的是一股清流。是不一样。嗯，我们在这部戏里头，可能重点的就表现了新的时代、新的人物、新的人物关系，包括我们发生的每一件事情，它都是我们现实生活当中看得见、摸得着。人物性格极致，你才能有矛盾冲突，你才能够有意思。又是今天的农村的发生的这些碰撞。啊，就构成这部戏的那主要的戏剧矛盾和冲突。因为我拍过农村戏，啊，我草帽警察也获中国农村电视剧的那个最佳导演。我觉得我应该是了解农民的生活。你那个丧尽天良的，你是不是指望着抓我升官发财呢？你别跟我这儿扯，你好好管你的女朋友都好。弄那么多麻烦，咱们家还有好日子过吗？但是。这三四十年中国的变化，举世瞩目。最最让我吃惊的是这些基层党员干部的人的变化。他们有知识，有见识，他们很年轻，他们学历都很高。看到了这些，接触到了这些，一下子觉得自己责任大。就是我们怎么能够排除我们今天的乡村的这些变化？这些变化，我们是通过这些基层党员干部的这些人去体现的。响应党的号召，到乡村，到基层，完了之后，我们国家又有相应的政策，让一帮有知识的年轻党员干部下基层锻炼。我觉得吴小豪就来了。你把我怎么回事啊？我是吴小豪。政协刚考过来的吴小豪，我叫吴小豪，是通过干部遴选，从区政协文市委考到咱们政府的。我的基层工作经验呢比较少，很多方面需要向大伙学习。就是这个人物，从一个根本没有基层工作经验的一个年轻的女干部，后来一点点的经过了每一场、每一集、每一集的那种变化，她成长了，她变成了一个勇于担当。深爱这个工作，他由衷的感悟到，他舍不得这个工作和这块土地。我们拍戏这一路走来的这个经历，我们看到，我们采访了基层党员干部的这种经历，啊，我觉得是这个打动我。所有的工作人员、演员，通过《金山厉害》，也是一次心灵上的洗涤和晾晒。我倒是想问你一句，你向往的生活是什么？我向往的生活就是让大伙过上好日子。